第三十九代婆修盘头尊者，西天二十一代，系罗月城人，姓毗舍曲，父名光盖，母名延一。家父本无子，父母倒求子嗣于佛塔，专修头陀苦行，不倒单，不卧睡，为世人敬重。弟子颇多，人称变形头陀。偈曰：炮幻同无碍，如何不了悟？答法在其中，非经亦非骨。